哈，大家好。先看《甘霖篇》第四十八段，这雷鞭啊，冠衫啊，雷鞭冠衫。天灭天民，扰乱国境，这是四犯的第四个恶。主干内面讲得非常好，地天之命，主有民心，凡处重生该上帝之切主，国法天民，天之爱民之义啊。这几句话，咱来常常读诵，常常存在心中。在佛法里面，咱甲一切众生的关系就更加更加透彻。这个道理，古人也真正清楚。咱常常听到，所以是我为人人，人人为我，我人是一，即是发心。佛家讲的发心，就是学虚空法界一切众生是一体啊。人我是一体啊。我即句话讲，咱若轻视别人，就是轻视家己；尊重别人，就是尊重家己，这道理来办啦，这是事实真相。人未当讲无尊严，尊严对倒位建立？尊严是尊重别人，尊严毋是狂妄自大啊。那你就错了，自以为是、狂妄自大、轻视别人，实在讲啊，这是严重迫害家己的尊严。一个人处处让别人惊伊啊，这人就完了。如果这个人在在处处都受到人的尊敬，他就成功了。尊敬对对来，绝对不是说作威作福的来，都是对真诚尊重别人的来。古人说的，敬人者人行敬之啊，你无敬人，人哪会尊重你呢？有意无意的得罪着一切众生，就犯无穷啊！这道理讲起来，咱拢会理解啊。
接受，或是伫生活上处处待人接物，也是会犯过失。这是原因，了解也无够透彻，无够彻底，应该现前，家己转袂过来。这都爱知影，爱学啊！咱现在求学，就是古人讲的“亡羊补牢”啊。细汉啊，无学，无人教；青少年的时阵，无学。现在学啊，伤慢咯，但是袂当讲无学啊，无学就是啊，一身罪孽啊，起心动念，言语造作，拢是罪孽，也不得了咯。所以啊，袂当无学。我伫今仔日实在讲起来是唔惊去得罪人，拢讲一寡歹听的话，可是对大家是有利益个啊。伫我求学的迄个年代，李炳南老技师是我的老师，我第一时阵。我这三十一岁啊，伊老大人71岁了，教导阮拢非常含蓄，甲阮讲过偌侪摆，教人啊，20岁以前。会当严厉教诲，20岁以上就袂用你咯。20岁以上要安那教，婉转啊，委曲来劝导，讲话点教就好咯，互你家己听了会觉悟。40岁以后啊，就袂当教咯。有什么毛病都袂当讲咯，已经成年咯，袂用教咯，所以较早老人伫咧教人，你想看嘛？20岁以前啊，30-40岁人拢是用暗示，绝对袂明讲啊。现在啊，莫讲40咯，60-70暗示伊也听无啊。要安怎呢？只好明讲了，明讲就得罪人啦。无讲袂用你啊！你过去无学过啊！别人对咱的暗示，我白啦。由此知影，无论说法佛法，讲学习，拢在少年时代。少年失学，中年无拄到先知识，40以后就是晚年咯。人生70古来稀啊，不足一甲子过身的人有偌济呢？如果恁小可注意一下，
你就明白了。你每天看报纸这个讣文，你去看那个过身的人年岁多大呢？你做一个统计，你就知影了。所以四十以后是晚年咯。晚年求学，一定得爱出有主动自发，真正感悟回头咯。拄到贤弟说，人看你的虔诚。因做讲个，一份圣经就教一分，两份圣经就教两分。言语教学拢有分寸，这番佛法的教导。讲到究竟处，就是一个真诚，一个爱心。所以佛法上讲的慈悲为本，方便为门啊，就是一个真诚的慈悲心。这片的慈悲啊，慈悲一切啊。念念为一切众生，这个心就是菩提心。行行为一切众生，这就是菩萨行啊。绝对啊，唔通轻视一个众生，甲一个众生结落冤仇。后面的麻烦就是啊，无完无了啊！我听道基师甲我讲的，因小弟轻视鬼神。结果被鬼神打，打到受伤送去病院，我对这所在醒悟起来了。今仔日世间的劫难，为什么有这么严重呢？咱啊对鬼神轻视了。声声句句咧讲，这是迷信。伊真正存在咧。咱起生的时阵啊，伊唔敢找麻烦。咱啊温水的时阵啊，伊就来咯。所以人惊温的时阵，鬼神就会让你三分啊。买回避你所有的时阵，伊拢来咯，拢来找你麻烦啦。所以啊，我就联想到啊，这是我讲过偌济摆，有当受劝话，应当对大众公开来讲，提醒大家，台湾的大地当。决定大家的冤鬼啊、鬼神啊，是有密切的关系啊。我想到，就敬到老技师早年甲我讲一个故事，是我拄拄啊下课的时阵，我迄阵26岁，迄个时阵老技师也将军啊70岁咯。伊甲我讲诶，酸痛万年，因故乡伊是浙江温州人，因住伫庄卡
庄卡林川，距离无真远。林川看到的迄个村庄，迄、那个村庄有一个孤林，是读书人中古啦。但是家庭生活也会得过，虽然中古无去做官，非常友好父母。呀，这个孤林啊，有一天中昼咧困倒，做一个梦啊，梦到讲啊，有人牵一只马。迄个时阵的交通工具啊，马也是最好的代步。送一张请帖，顶面是个名，改弄门，伊来开门啊，看到有人提请帖来请伊啊。伊讲什么人请我？伊讲阮家的大将军请你啊。伊讲啊，我这个大将军，我从来都唔捌你啊。交友的场所当中，无甲只个武将的往来过啊。去文官武将，我拢无咧接触，你是不是送唔对了？伊讲啊，这个名是唔是你啊？名是我无错，可能是共名共姓啊。伊讲哎，你就免管啦，既然名丢了，就请你上马咯。这个是上马了后啊，伊就啊，感觉到一匹马无伫土脚咧行，那像伫空中咧飞共款。也无偌久，甲看到这个富丽堂皇的这个宫殿啊，真侪人咧讲话，拢伫遐咧议论啦。伊就探听讲，这将军是啥人啊？人家伊讲是岳飞，伊一个想讲爱岳飞，我敢是死了咧？岳飞是宋朝的人啊，岳飞来找我，我敢是死了？袂用了，我顶面要有爸母，下面要有妻子儿女啊，即卖用咧。一只久啊，岳飞就升帐咯，升帐咯，召集大家来开会，请伊做秘书。啊，请这个孤林来做秘书，讨论什么呢？白发去拍金兵，去做这代志啊。结果看到岳飞咯，心内一个想讲，人早晚啊，总是爱死啊，死了会当替岳飞来办事，也真公营啊，是吧？所以伊就就下定决心。愿意对谁啊民族英雄啊！伊就甲飞讲咯，阮家啊，也有父母，也有啊妻子，也有囡仔，我总是要去交代者。阿飞就同意讲，我送你回去啊，等到阮出发的迄天，我就来请你啊，我就派人来请你，大概是有四个月时间。四个月后我就来请你，你回去啊处理后事，安尼啊就该送回去了。送回去就一个精神咯，精神了感觉这境界太清楚，无想在做梦。伊就甲伊的爸母讲这个代志咯，因爸母讲啊，这是做梦啊，哪会当当真呢？但是啊，伊家己无甲伊啊当作是梦境来看待。一切出来后事啊，就开始伫咧做准备咯。呀，到甲约定的迄天咧，果然无错。伊啊真清楚咯，伫约定的迄天啊，通知亲戚朋友，就经历老技师迄个时阵才十几岁，伊讲伊十五六岁款，伊嘛有去看，看闹热啦。看我一个人啊是安怎死法，也无破病，所以啊，伊迄天伫厝内召集即个亲戚朋友啊，甲大家啊，来三思，所以大家来送伊，食饭食饱了后，甲大家定有时讲过假咯，伊要走咯，伊就登去房间，房间门也是开的啊，大家也拢会看到啊。伊都在门城，伊个爸母伫门城个边啊，真正艰苦啊，真无欢喜啊。无一只过来，伊讲，接我个人已经来了，伫门口，因老爸大妈，哈哈哈，只有这个孤囝，要叫伊去
去服役啊，非常的无甘心。最后，伊劝伊的爸母，伊讲下当对水个开也是非常公平啊。因老爸啊，就下一个雄心讲好啊，啊，你说你去啊，伊马上就断开了，立刻就断开了。伊讲当时啊，大家目睭亲眼看到啊。半年了后啊，十月十日啊，辛亥武昌起义革命成功咯，所以啊，伊就讲这个，你看，阳间也无开始动荡，阴间的鬼啊，已经啊是先去去打仗咯，去征服咯。这个故事绝对不是朱敬的老技术编的啊，不是编的啊。那个时候我初学佛，伊拢讲这个故事给我听，讲啊真多。这个老人的代志啊，是代志真正多啊。你想看麦岳飞啊，一、那个怨气，一千多年都还未消啊。伊阿伫五鬼道内底做鬼王啊！然后学佛的人听了后，知影阿飞这念头错了，伊这个怨气那是消了，伊就升天了。爱国爱民啊，尽忠报国啊！这个功德决定升天啊，袂讲落伫鬼神道啊！伊就是这念头啊，袂当放下。啊，咱伫佛法内面，注意常常念到慈悲三昧水忏。你家看五大国师迄个冤家。几百年当中转世已经转十摆了，一、那个冤家债主常常伫即地咧等机会，绝对唔肯放松，所以高地教导咱冤家宜解不宜结啦，你结冤啦是有意啊无意，真容易结冤，冤家要偷窥也是无容易啊。无也简单啊，冤冤相报，无完无了啊！人袂用得罪，鬼神也袂当得罪。若讲鬼神袂当得罪，佮加注意动手讲，动物也袂当得罪。拢是人转世啊！你欺负伊，伊迄个不服的心、不服的念头，永远存在。所以菩提道上无常罪啊！无常对倒位来呢？拢是咱生生世世甲一切众生的过节啊！造成的魔障啊！啊，悟了后，就要以真诚心、慈悲心，善待一切众生。普贤菩萨教咱的，礼敬称赞。供养，供养就是为众生服务啊！无私的服务，无条件的服务，才会乎累劫的冤亲债主看到你，伊的心平落来了。心平气和啊，
袂来找你麻烦啦。这道理也捌啦。好，今仔时间到了，咱就讲到这地。